新庄这间美食也太夸张了吧！我现在可是平日加超冷门时段，11点这里竟然就排了满满的人，到底是什么神美食呢？要来带大家开箱新庄最强日式拉面店。号码牌抽了也做了很久，一进店内感受到满满的日式文青气息，点了一份清汤拉面。日式的酱油底是纯粹简单的口味，却吃得出满满的用心。面条 Q 弹很有嚼劲，每片肉也都非常的软嫩，真的很好吃哎！对，下一道是看起来缤纷超豪华的月见肉夹饭，它也算是限定的餐点之一哦。表层的华丽配色将半熟蛋拌入饭中，还有超厚实的肉层，一口吃下，满满的牛油香加上炙烧过的焦香，整口 Q 弹也完全不油腻，真的很神奇。丰富的味觉层次真的是好幸福的一餐哦！是间能让你满足的拉面店，也感谢在地小楼中的推荐。那这间店你给几分呢？欢迎大家留言追加推荐新北市新庄你最爱的美食，都比头美食环岛系列持续更新中，记得追踪哦。